Hello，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到大城喽，跟着我一起去看看我们在这个充满魅力的城市发生了什么事吧。早安，我起了一个大早，我去吃饭店的早餐。走吧，如果你在这边住宿的话，可以到他们家的咖啡厅选一份饮料。 Oh, okay. Hello. Uh, I want this one. Uh, hot -huh. or A cold. It's cold. Oh, and can without ice. Yes. Thank you. Uh, matcha coconut, coconut with milk and matcha. Okay. Is it okay? Uh, I never tried it, so oh. I want to try. it. uh, uh. it's a uh, a bit sweet. Oh, is it alright? Oh no, sweet, no sweet, no sweet. Oh. Right. And alright. Oh, well, and uh, he will come later. Okay, thank you. Are uh, you happy or over there? Over there. Okay. So I go first or I wait? Uh, uh, you be there. I ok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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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h, yesterday we mistake about the system. We, the system and the booking. Oh. But we uh we check about the booking, but but no no booking, but but we have. Oh. I think right now it's okay, oh. but I we are apologize about you waiting. We in waiting us one hour. Oh, it's oh, okay. Right oh. <laughs> it's okay. okay. it's okay. Thank you. 嗯，大家应该有看懂发生什么事吧？就是呢，我们昨天来 checking 的时候，然后就发现民宿的大门生锁，于是呢，我们就打电话给民宿的主人，然后他就跟我说，诶、欸，今天没有订单呢、啊。然后呢，我就请他再帮我确认一次，因为我的确是有在不 g 预订这个房间的。那他再确认一次以后呢，就发现系统出现了一些 bug。可是呢，因为他误以为没有订单，所以他就已经外出了。那他要我们等他一个小时，他才能够回到民宿这边。所以他对于这件事情感到非常的抱歉。如果你从这边跳下去，一路游就可以游回曼谷了，开玩笑的。 因为我们我们这边是下游，所以你应该是游不上去。好了，我们的餐点已经到了，我要来享用我的早餐。哎，在这里吃早餐超级惬意的，Oh my god！ 正当我准备开始享用我的早餐时，有一个惨案在我眼前发生了。我看到一群小狗追着一只幼犬，追着追着就追到了河岸边。那只小狗为了要逃生，就跳进了河底。之后我就看着水纹一点一点慢慢的消失，一个生命就这样在我的面前不见了。我真的好冲击，但我还是打起精神继续享用我的早餐，继续拍我的影片。我点了一个超特别的饮料哎，呃，抹茶椰奶，没喝过哎。 这意外的很好喝，因为我叫他不要加糖，因为他说如果加椰奶的话会比较甜一点。然后我说那 no sugar 好了，好好喝、喔，它有那种椰子的香气，嗯。然后再点了一份松饼，酥皮松饼。我觉得它酥饼。 它不是酥饼，它的松饼奶香味超浓的、欸，然后那个外层酥酥的口感，这样要跟这个炎热的地方说拜拜。 好啦，这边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大城这个地方。大城呢，在曼谷北方约一百公里的地方，那它的车程呢，大约是一个小时左右。是泰国历史上非常重要的古都哦。从一三五零年呢到一七六七年，大城繁荣了整整四百多年哦。它还是当时东南亚地区呢重要的贸易和文化中心，佛教呢也在这个时期呢达到了巅峰，并且影响了现代的泰国文化哦。 接着我们来讲讲大城的地理位置。大城呢，它落座于三条河流的交汇处，地理位置非常的优越，所以呢，才能成为远东交易的重要枢纽。当时呢，城市里的人超过一百万人，包含来自世界各地的商人，可说是盛况空前，民生富裕啊。然而，这样的繁荣终究无法持久。在一七六七年时，由于内部的冲突和皇室逐渐的衰弱，大城呢，最终被缅甸军队彻底的摧毁了，甚至连寺庙和大佛也未能幸免。随后，大城走向了灭亡。幸运。 真的是太古在达信王的领导下复国，并将首都迁至曼谷。这些建筑物呢，在战后并没有被修剪，所以呢，我们在大城可以看到最完整的遗址。那这些遗址呢，也在一九九一年时被列为世界文化遗址之优。哦，我看到好多大象哦，好多人在骑大象，你看，哦，好酷哦，哦，好多人在骑大象啊、哦，骑大象游园区哎。 这算是欺负大象吗？可是真的很酷哎、欸，超有那种度假风情、嗯。我是爱大象的，我不会骑它。那我想坐在上面跟他拍照，好像一样的道理。哇，这个好近哦、嗯！哇，这以前到底是多巨大呀、啊？无法想象哎、欸。 这里呢，因为大城的特产是糖丝卷饼，道路上随处可见两样东西，一样是船面，另外一样就是糖丝卷饼，到处都有。那我们找的这一天呢，是我在 Google Map 上面看到，哦，好像是一个百年老店吧，每一家都有人在买，四包一百，而且我直很怀疑，这么大的分量到底要怎么吃？哦、这里也是，是这家、哦、非常多人排队。 One set, thirty-five.、Uh, okay, one set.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you taste, t l e a s e <Yes. S 1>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他、oh, <wow. S 1> 直接做了一个热热的苹果。诗。 嗯、好 Q 哦，这跟我当时在曼谷知道的不太一样哎，这串好好吃哦。它的皮呀、啊，就 Q Q 的，然后非常有弹性，然后内馅的部分是黑糖口味的，好吃，推荐这家店。 他说呢，这个可以放十三天，然后你只要放在冰箱的话，它就不会融化，因为天气太热了。对，嗯、这可以买回去当伴手礼、欸。买完的唐诗全品后呢，我们就要前往下一站喽。下一站呢是柴瓦塔纳兰寺，又称为贵妃寺。 位于大城的少皮耶河西畔，是大城王国时期呢非常重要的寺庙之一哦。这座寺庙呢是巴萨通王呢在一九六三年时下令建造的，它主要呢是为了要纪念他的母亲曾经居住在这个土地上。整体的设计风格呢有浓浓的高棉风格，中央的高塔和周围的小塔形成了一个壮观的对称结构，这和柬埔寨的吴哥窟非常的相似哦，因此也有小吴哥窟之称哦。 我最想来的地方，其实我看到我有看过缩小版的，在那个古城七十六府的时候有看过缩小版的，看到本人还是觉得很 amazing 哎、欸，走下、呃、车，我们现在来到了柴瓦塔纳兰市。我整趟旅程最期待的地方，虽然它在修建，但是这样子亲眼看到还是觉得超级壮观的、哦，太开心了。 然后你在这里会看到非常多穿着泰服来拍照的人，好、哦、这就是我想来的地方。如果你是穿着这些服饰的话，你是不能进入的。那我就是非常标准的不能进入的人。 然后它还有一些规定，例如说呢，你不能站在塔上啊，或者是站在那个佛的头上，或者是站在这个旁边拍照也都是不行的哦。还有特定的位置，我非常符合不能进入的规则。可以看到，在这边外围呢，一整排的店家都是在租泰服的，整排全部都是。因为穿泰服在这里拍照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 但这次天气实在太热了，我就没有打算穿了。虽然说呢，大城的天气可能就是让人感到非常的炎热，但这座城市的文化魅力绝对值得你来一趟哦、喔。从塔瓦塔纳兰市到古老的市场，每一个角落都充满着历史的韵味和人情味哦、喔。如果有机会来到曼谷的话，我强烈推荐你花一天的时间到大城走走。我相信这趟旅程会带给你不一样的感受和收获哦、喔。如果你也有类似的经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哦、喔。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部影片见喽，拜拜。